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有着全球最难降落机场之称的帕罗15号跑道的降落过程。可以看到，帕罗机场建设在山谷之中，机场周边的地形十分复杂。地形显示上，这些红色的区域就是高达5000多米的山峰。飞行员需要以目视的方式，在机场北侧的山谷之中进行一个180度的掉头，才能将飞机降落在15号跑道之上。可以看到，飞机此时开始放轮，放轮之后呢，飞行员将脱开自动驾驶进行手动飞行。飞机开始左转，并进一步降低高度，目的是拉出一个水滴形航线，让转弯半径受限的喷气式客机可以在山谷中从容地进行掉头，以防止飞机在机动的过程中撞到对面的山峰。在距离帕罗机场本场台10海里的位置，我们的飞机开始右转进行4转弯。飞机此时在山谷中转弯，离地高度仅有200多米。不知道此时坐在飞机中的乘客看到此景将要如何感想，想必将是他们毕生难忘的体验吧。此时的飞机已经基本完成了转弯，我们的飞机开始向南沿着帕罗河谷向着跑道飞行。可以看到15号跑道的5边延长线被一座山坡所阻挡，由于飞机的性能限制，我们只能绕过这座山坡，才能把飞机降落在跑道上。此时我们的飞机开始右转，对准跑道方向。这里飞机需要进行一个 S 型的大坡度机动，来规避跑道头的山坡。由于这种复杂的地形影响，帕罗机场没有盲降设备，所以导致飞机不能在低能见度和夜间起降，飞行员只能在目视天气条件下手动飞行。我们的飞机在飞越山坡后开始左转对准跑道，此时飞机离地高度仅有50米，这是喷气式客机在全球范围内距离跑道最近也是离地高度最低的转弯机动。好了，我就不继续废话了，大家欣赏接下来的降落吧。40, 30, 20, recharge, 5. 好的，随着飞机平稳接地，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还想看帕罗机场33号跑道的降落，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祝大家飞行愉快，再见。